5·1放假在家，爸妈做饭，我吃饭，完全记录。上来就是一个炒蚕蛹，看这个颠锅就知道我爸的实力了吧。然后是炒牛百叶，最后炒个笋片。开饭了，成果展示。这是蚕蛹、竹笋，上一顿的水饺，百叶咯吱咯吱脆弹爽口，再加上孜然的香味，十分优秀。蚕蛹是和干辣椒段一起煸炒的，味道是麻辣鲜香，口感是完全酥脆的。炒竹笋我爱吃，清脆爽口，还有微微的甜味。山东人终其一生都无法摆脱的宿命，上一顿的水饺，羊肉胡萝卜馅儿，纯粹之白面小饼，纯粹的担担面香味。俺们家的特色美食，各种谷物粮食打成沫儿熬粥，特别香，特别油，特别升血糖。本顿饭结束，请点赞解锁下一顿。接下来是早饭，快速的吃，吃完要出去逛逛。拌藕片，藕切片焯水，加酱油、香葱段、姜末、香油，拌匀即可。人人都能做，谁做都好吃。你做了，你就是厨神。小白菜鸡蛋汤，这个白色的是竹荪，学名是某种蘑菇，这样煮汤不太好吃。主食不能少，依旧纯粹不甜不辣不咸白面饼。吃，快速喝汤。还有个小海参。吃完出门了，稍微看看风景吧。这里是佛会山，树木茂盛，空气清新，感觉鼻炎都康复了。黄芦，好漂亮的树。小松鼠还能逃离这个笼子吗？山上掏的洞，打做的单间。西瓜虫可以卷成一个球。到山顶了，这有个佛头。还是看看远处的风景吧。对面的矮一点的山头是千佛山。今天是大晴天，天真蓝，我真饿，该吃饭了。重量级香菇炖鸡，这个鸡可不一般，9斤的大公鸡，养了1年多的，我爸妈都处理不了，花了20块钱找人杀的。开饭啦，拌黄瓜、香菇炖鸡、炸腰果、小鲍鱼。拌黄瓜的第一要义就是蒜要多，因为蒜好吃，蒜越多也就意味着拌黄瓜越好吃。小鲍鱼慢慢炖出来的，咸香麻辣又 QQ 淡淡。今天的重头戏，香菇炖鸡，先来一个香菇。这个香菇本身品质非常好，肉非常厚，滋味也是醇厚丰盈，菌菇香和肉香完全融合，完美的香菇味道。来块鸡肉，非常大的块，肉的纤维很明显，和一般吃的鸡肉完全是不一样的口感，肉香味更是不必说，完全充满口腔。唯一的问题就是炖的时间略微长了一点，肉稍微烂了一点，不过瑕不掩瑜，满分10分，给到10分。今天这顿鸡肉吃得太满足了，吃累了得睡个午觉休息一下了。一觉醒来就是下午茶时间，讲究的山东人下午茶就得吃烙饼。瞧瞧多漂亮的翻锅，新鲜出锅，热气腾腾的，品尝一下吧。金黄酥脆，香气扑鼻呀。味道是淡淡的咸味，还有点缀其中的葱花的香味，吃一整张不在话下。不过待会还要吃饭，就少吃一点，只吃了2块。晚饭时间到，炒个绿豆芽，这个豆芽是我妈自己发的，酸辣爽口，好吃。卤牛肉，这是牛腱子肉，有肉有筋，酱香浓郁，肉质紧实，十分美味。再吃点香菇，更多香菇，再吃点鸡肉，更多鸡肉，更多鸡肉，更多鸡肉。最后一天了，其实在家一共就2天。早饭再来个小白菜鸡蛋汤，只不过这次多了紫菜。再炒个小葱鸡蛋，我是爱吃炒鸡蛋，一顿吃5-6个不费劲。用这种小不粘锅炒，可以少放一点油。煮花生，这是云南七彩花生，外观很有特色，果仁皮上布满花纹。开饭啦！哇，金色传说，鸡蛋炒得非常嫩，好吃。尝尝花生，有明显的甘甜味，好像比一般的花生贵不少，
那我觉得倒是没必要。普通花生也挺好吃。炸腰果昨天就吃过了，忘记介绍了，属于是油炸油了，还加了糖，非常香。但是不能多吃，嗓子都腻住了。糖蒜我爱吃直接当菜吃的，轻轻松松一顿吃一头糖蒜。哎，这怎么还有一盒绿豆糕？随便吃吃吧，能用筷子夹起来，全当是个菜。挺好吃的，非常细腻的豆馅，就是太甜了。喝完鸡蛋汤，今天的早饭就结束了。穿插吃一根黄瓜，小知识：黄瓜含水量超过95%，吃黄瓜约等于喝水，健康到头了。喝完了，早饭堂堂结束。说句比狗舔的都干净，不过分吧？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5一在家吃饭之最后一饭。进入午饭准备阶段，煮个羊肉汤。瞧瞧这肉不错吧？焯一下水，然后炝一下锅，稍微有点粘锅，问题不大。转移到汤锅里，放大葱、小茴香、姜片、胡椒粉、干枣片，开火盖盖，静待美味即可。煮上汤以后，开始炒菜，扁豆角炒笋。这种豆角我最爱吃，一般饭店的扁豆肉丝都用这种豆角，有一股独特的香味。至于为什么炒笋，我妈说2种搭配在一起漂亮。起锅烧油，放入花椒、葱花、蒜片爆香，倒入豆角和笋片，然后疯狂颠锅。我妈骄傲了，没表现好，撒出去了。出锅前撒盐，完成。抽空看下羊肉汤，运转良好，继续保持。本顿饭的主食家常小饼。开始制作，首先烫面，然后做油酥，冷油加到面粉里搅拌均匀，即为冷油油酥。这里偷懒了，烙饼用热油油酥更好。接下来揪剂子，搓成长条，用擀面杖擀开成宽片，类似鞋垫。准备花椒盐和葱花，这个要包在饼里。开始做饼，在面片上抹一层油酥，撒上葱花、花椒盐，对折包起来，稍微抻一下。注意了，下面是最关键的操作，20年老面点师傅首次免费公开展示。从一边开始卷，卷到中间，从另一边反方向卷。2个卷相遇之后，稍微压扁一点，把一个卷盖到另外一个上面，再压扁就完成了。稍微擀开一点，开始烙饼了。一锅放3个，正好。第1个翻面，第2个翻面，第3个翻面，很好很好，非常完美。附赠一个高难度翻锅表演，堂堂出锅，好香呀！最后一个菜，炒一个糖醋大虾，下葱姜末、花椒粒，先把虾煎一下。再一次金色传说，盛出来备用。烹一个糖醋汁，主要就是糖、醋、酱油。把煎过的虾倒下去，翻拌均匀，收汁儿，可以出锅了。本次假期的最后一餐，开饭了。成果展示，听听油饼酥脆的声音，椒盐味是最完美的面食味道。来个大虾，还开了背，吃起来很方便。虾壳一起吃了，壳上糖醋味更足，味道更浓厚。瞧瞧这红亮的色泽，再吃一个吧，酸甜味真是让人停不下来。来一口扁豆炒笋，清新适口，2种食材口感和谐，确实是很好的搭配。尝尝羊肉汤吧，1碗汤，半碗都是肉，羊肉肉质鲜美，没有一点膻腥味。我不太吃得了羊肉腥味，这个是完全没问题。以团团圆圆的油饼作为本次假期的结束吧，但愿人长久，祝福我自己，也祝福观看视频的你。感谢点赞关注，下顿再见。